这是啥呀？什么神神秘秘的礼物 Hello， 大家好。我感觉是游泳的。我的妈呀！哦，这是运动啊！哇，这帮人好久没见到。哎，哇哦！奖牌。哟，我知道我很棒。因为他平常就反正也是会说这些，然后反正就听多了吧，听多了就习以为常了，反正他一般会，反正就是重庆话嘛，就是觉得就是那种也不是那种很恶意的觉，反正就是随便逗一下那种觉吧，反正。这好像是那个，当时是哪个呀？我看一下是几年呢？哦，对，16年。重庆的那个世运会嘛，对，然后当时这个比赛，我当时是比了4项，2个主项，就一个50项，一个100项，然后50项是得的第一，就这一块，然后100的话是得的第2，然后2个第3就是接力，然后当时好像我是那个组里面最小的吧，应该是，然后对，有点骄傲，没办法，很有实力。这是我最喜欢的乐队啊。披头士乐队，有可能是我从小就把披头士那张最经典的专辑叫《Abbey Road》艾比路那张专辑，他们的那个画，然后挂在我的编曲的那个桌子的上面，挂在那个墙上。其实就是我在听他们之前，我就一直在听中文歌，然后就是第一次听这张专辑里面的第一首歌《Come Together》，我听到这首歌之后，我就感觉哇好强啊，然后我就开始喜欢一些英伦摇滚，一些比较老式的东西。哎呀，好亲切呀！我也很久没回家了。回家我第一个去的地方就是我的编曲室，然后第一个看到的就是这个。其实就是编曲室是我情绪累积最多的地方。我就是在那里面会发现很多很多不一样的自己。有的时候编曲编2个小时，然后编不好。然后有的时候编2天，有的时候做2个星期做一首曲子，然后做不好，然后我就会很沮丧。然后我抬头一看到这个东西，然后就想到他这些歌，就在那个年代，他们什么都没有，他们设备真的极其简陋，他们都能做出这么伟大、这么先锋的东西。我觉得我现在有这么多好的设备，我为什么不可以呢？然后当时学这个吧，8岁那几年去学的嘛。这个我记得没错的话，应该是1学期左右吧，可能学了。当时反正我们队内打比赛，我觉得有可能是打得挺好的吧，所以才被推荐过去。但是真由于太内向了，当时就可能就拒绝了吧。我记得当时第一次上那个的时候，当时教练让我们摆姿势，左手好像是这样的吧，但是我很奇怪，为什么左手一定要这样还是这样来着？反正当时手很别，就这样拿的，对。然后当时我很奇怪，为什么把左手放到这儿，我还是搞不懂。现在怎么说呢？我觉得击剑了一下，因为当时应该是比较喜欢玩嘛。然后现在跳舞的话，我感觉挺有兴趣的，然后跳着也很开心的，所以不累。我去，我的妈呀！记得是斗罗大陆的卡。小时候班里同学喜欢收集那什么奥特曼的卡，但是我不喜欢。之前买这些都是跟我弟一起，或者我一个人一起，一个人去买。反正身上有钱就买，对，为什么？不知道呀，反正当时就是喜欢看《斗罗大陆》啊，应该就是这个原因吧。这个其实就是就是一些非常普通的，当时我还分了类的，然后有本小的里面放的是那种好的卡，然后这个呢大的就放了一些比较那种烂的卡，对，但是小的时候。某种原因不知道就是那一本好的那一本卡不知道去哪儿了，就留了这本大的。
当时我还想着拿去卖呢。对，当时还去搜这张卡值多少钱，这张卡值多少钱。礼物，感觉身边都是美好的物品。3到6岁吧，应该是这个期间，就那个圣诞屋那儿，然后当时去里面看，说哎，这个老鼠长得真老鼠啊，然后我觉得挺好玩的。当时那个圣诞老人说你许愿，晚上就会有人那个叫啥，就会有人给你送过来，然后，但是后面就是我知道绝对是假的嘛。然后结果第2天起来真的出现了，它这只狗还有一个那个叫啥装硬币的这个钱包，就感觉真的圣诞老人是存在的。去年10月份的时候，我妈才跟我说，她说是当时等我和我哥睡着过后，他们又半夜，他们就拔起来，然后又返回去，我把那个东西买了，然后回来，然后塞到床头上，因为我睡眠质量很死，所以他们就很放心的进来把礼物放进来。这波小时候睡觉为什么嘟嘴给到夯爆了？我小时候喜欢这么玩，因为狗拉雪橇那边是，我说鼠拉雪橇啊，不是你们鼠拉狗吧？这个叫，就是写作加少儿车模是写作嘛。其实我感觉我就是我小学的时候，应该其实写作这方面有一点感觉，就是经过我们老师的教导。对，少儿车模就是5岁的时候，就是厦门的那个车模，好像是3年级吧。就是我小学的时候看过那个故事，就是那个马良的神笔，然后就写了一个，假如我有一支马良的神笔，然后的话是我希望我能给自己画上翅膀，飞过万水千山，给人们送去严防病毒的信息，去告知人们这件事情，让他们提前做预防。这个应该就是那种比较偏娱乐吧，就是这个东西，就是因为它这个毕竟是4、5岁嘛，就比如说我们走到一个地方，然后比如说做个动作，揣兜或者说这样，然后我们再走到下一个点，然后要自信的走出每一个步伐的意思，就是要把它展现出来自己的感觉。然后这个少儿车模的话，其实是给大家一个自信心，就是有的时候其实跳舞也是一种，就是给自己自信心的，就是练习自信。积木，我知道了，自己拼过乐高，这个很久了，这个是我小时候拼过的，我6岁7、8岁，这个玩意我拼了3天。哦，还有这个也拼了挺久了。弹幕是这个我忘了，不知道是多久拼的，反正也很久了。因为小时候天天缠着我妈给我买乐高，因为挺好玩的。然后所以呢，这个挺喜欢拼的。然后自从长大了就没拼过乐高了，就只有小时候才会拼啊，因为现在长大了，所以呢感觉这些太无聊了。看我小时候还是拼得很稳啊。花束是什么呀？属于我。突围，让我伤痛远离。然后呢，练习，这个是现在了，对吧？多巴，这个我肯定才记得。成长，又是那个呀？哎呀，这我都不用猜，肯定是了。好，就是那个，哎，我比赛玩的那一次啊。我知道了这个。其实那个花我好像现在还摆在家里面。我想一下，当时，对，好像是第7届世运会那一次。哎，其实当时回来的时候还有点累，
说实话，就有点想睡觉。我本来说等回来就睡觉了。然后呢，我亲爱的4代小朋友们还为我准备了一个惊喜，对，一个蛋糕。其实我已经想到了，一般能安排这种，就是这种活动的，基本上就是有什么小惊喜啊，或者是反正就这样。然后还是没多大意外吧，对，联想能力还是挺强的，对。想象中反正就关灯，然后突然开灯来吓你。第一次还要早一点，想一想，好像是我才有1年吗？还是一两年？然后当时也是跟很大，就比我大1、2岁的比。然后当时我还记得，当时我只报了一个5声和100样，就不够成熟。然后当时我就是有个转身，因为它50米池还有100有个转身，然后转身我当时转过来的时候，我没蹬到那个边儿，然后我又往后跑，就是这么滑了2下，然后才蹬了，然后给我判犯规。然后我就只得了一个第3，对，只得了一个第3。然后当时还那个，我当时好像记得我还哭了的嘛，然后就没得到奖牌，然后就没得到了奖状，然后心里面很不高兴。然后当时当天下午，然后去了游乐园，好了，心情又变好了。话筒不，电脑，暴走鞋，录音棚啊，那肯定就是跟制作人相关的，搞音乐相关的。挺好的。那时候我刚来4代，我名字还叫 James 呢。我每次带上这个时候，一般就是拍那个视频，还有就是正常拍演示视频。然后每次带上这个，我就会很紧张，因为就是每次拍演示视频的时候，老师都会拿着个大凳子，然后还站在上面老高了，然后举着个大摄像头在那拍，然后就会给人一种莫名的压迫感。然后每次带上这个东西跳，我就会感觉那个脚憋拉不过来，有的时候，但是还是能克服。小庄是有一次我那个跳的不好，然后我就很焦虑，很急躁，就那个动作他俩都可强了，然后我就每次就这个样走，哎呀，然后最后拍了一遍，我本来以为没顺拐，然后我自信的跳完了，然后后边一看那个视频还是顺拐了，就畏惧了，这咋办呢？在舞台上顺拐可是很丢人。然后我就一下子把它扯下来，然后扯断了之后，然后服装老师就帮我紧急盯了一下，因为现在应该没有机会再做一个了。哎呀，我也是为我这个急躁感到抱歉。然后我来到4代，带上这个东西，然后我就觉得代表自己也是一个很神圣的事情。然后我带上这个，然后也有了我在4代第一个舞台，应该是成为你想成为的大人，然后跟他们几个人是一个乐队，然后我弹键盘。书，哇哦！就当时可能是暑假前吧，然后我把那一套龙族买来了嘛，然后买过来，因为当时正好中考，没啥时间看，所以说就一直搁在那儿。然后正好当时给我们说了要突围，然后就正好看到了那8本书，就那样躺在我桌子上，就正好把它收起来了，正好带过来了。当时我还在想，这么多天看不看得完？其实是看完的，感觉吧，印象也挺深刻的嘛，因为当时时间挺特殊的，而且也是我们第一次这么长的一个时间的合宿去集训。反正当时无聊的时候就静下来看书嘛，因为当时收了手机嘛，看了40天的书差不多，就觉得其实呢，看书也是一个挺不错的一个娱乐活动的选项嘛，然后也可以很好的帮我们去缓解那么大的压力，对吧？因为压力当时确实很大嘛，第一次考核哭了
哭了很多个，我没哭。所以说，看书其实静下来嘛，也可以去感受一下书里面的一些情感，然后帮助压力的分散。那就是有一次骨折呀。对啊，怎么还给我带个夹板过来吗？反正我只知道我用这个上了一次舞台，然后当时第一次公演就只有2个舞台，那肯定是有点紧张嘛，毕竟第一次。然后当时我觉得应该是比较算大的。我想起来了，当时骨折呢来重庆，我们3个在车里，本来以为要去公司，结果我们到地了，结果是外面，就是很懵的那种状态下去，结果然后到了地点之后，发现好多人在上面，然后也是很尴尬的一种状态，因为当时就是不熟嘛。反正当时去那里录综艺，然后特别印象的是，就是在那个天台喊话，喊的是谁放弃谁就是谁小弟。对，不是，当时很尴尬，我当时真的不知道说啥，我当时过去，我真的他们在这边喊话的时候，我就在那构不思我在要说什么，就是很尴尬，第一次录综艺，然后我就一直在想录什么，特紧张。然后到我之后，我就上去，应该可以看得出来我比较紧张吧。然后就是脑子里突然蹦出来这一句话，然后张桂元就接了，就是其实帮我解围了，对，因为很尴尬，但我可能真的后面说不出来啥了，就是谁放弃谁就后面可能真的说不出来了。好，远离考核啊，虽然一辈子都不想提起。回吧，他先回去。去年吧，去年3月份。哎，好像就是去年3、4月份。哦，那次考核是有一个3个人的那个 PK， 我以为输定了，结果赢了，因为当时2位我的队员全是外地的。然后当时就快崩溃了，然后合也没合几次，就合了2次，然后结果最后还是挺好的结果，然后就有了那个study， 然后从此以后我们仨就叫3课友了，就感觉挺好的吧。当时受伤了我觉得就是因为这次受伤，所以突围受伤了我都感觉还好吧，因为你不可能受伤了就不跳了吧。对吧？这个沙袋就是以前需要用这个沙袋来约束自己，我觉得它就是一次平常的考核。但是你要让我说突围的考核的话，那我可以给你展开讲讲。就每次听到各位练习生的时候，都有快崩溃的那种。第一次还好，第一次因为是全都崩溃了，所以我觉得一个人其实也没那么。然后第2次也是心动嘛，当时大家基本上都记下来了，然后我觉得都还好，就2、3、4都还好，就直到受伤过后第5次、第6次就感觉就特别累，当时还不想考了，然后后面还是考了。这是我们的第2场那个公演，我觉得肯定是跟舞台相关的，就是那个当时是去拍那个是 VCR 对吧？就是去拍了一个南滨路18中，然后我的这个编码是111219，是我的生日，对。然后18也代表我们的公司嘛，对。我觉得有可能还可以穿。其实还真的有可能可以穿。这件衣服当时对于我来说应该还是比较大，现在的话，可能作为这个衬衫的话，应该刚刚好，反而还是挺印象深刻的。当时大家才认识，
一段时间，然后去拍一些东西。不是，是盛夏的盛夏，刚好是毕业季对应这首歌。对我这点我还有点印象。当时我们10几个人在那个有个教室，就是那个大的音乐教室，然后拍这首歌的印象还有一些。对，然后我突然又想起来，我们在就是这件衣服的排练舞，然后走位的时候，我们在那个舞蹈3那个地方，当时人真的非常多。我突然想起来那个画面，就是应该是2斜排的一个大队形。然后还有就是，也许我们唱的没有就是那种很专业很好听，但就是有可能回忆起来唱这首歌的当时确实就是有那种感觉。不会是我语文书、数学书吧？就突围，大家应该都看过吧？反正突围其实也对于我来说也挺重要的，因为40多天嘛，还是跟大家一起合宿，所以呢，我觉得突围其实吧，算好也不算坏。好的呢是让我舞蹈进步了，坏的呢是精神方面的坏的啊。就当时一起来，3天一小考，5天一大考，考核嘛。我突围除了压力大，就是舞蹈方面的枯萎，就没了。就哭完继续练，然后当时不是心动了，是心梗了。其实我觉得大家都挺好的，反正有很多人都安慰我，就是感觉，事情一过就感觉其实没那么重要了。大家其实在安慰我的时候，因为我当时不是在哭嘛，然后其实吧，我是那种，就是别人一安慰更想哭的，然后呢，其实当时感觉现在一看吧，突围其实也没咋。就是当时单纯压力大，然后半夜跟他们玩狼人杀，然后其实觉得过得也挺开心的，算是怎么说呢，另一种回忆吧。没错。对，睡觉。我希望，之后呢，就不管是长的假期还是短的假期，我希望都可以能有个1-2天，不求多，我们不求天天都睡懒觉，有个1-2天能睡懒觉。对，作词、作曲、编曲、混音、钢琴、吉他、制作人、和声、母带，全是王帅。对，这是我第一个目标。其实我现在已经很多，我所有的歌基本上都是这样了，但是我希望还是能做得更好。OK， 这是2种场景，还是画出来的，字画懂吗？字画。首先说这边吧，这边是舞台嘛，然后我们2班在舞台上。哇哦！然后聚光灯什么的都打在我们身上，然后就在舞台上闪闪发光，然后下面也有很多来支持看我们的人，然后第2种呢是站在颁奖台上颁奥斯卡小金人，什么题材不好说，因为各种类型都会做尝试的，然后也希望在表演课学一些东西能够展现给大家。OK。因为呢，之后就是很想要唱歌，然后这4条波浪代表的是我们这个4代，这个麦克风代表之后我的
歌声想被更多人听到。台子、麦克风、麦架人没了，就是希望以后自己能站上更大的舞台。是的，就是一个，因为我不太会画马里奥，我就把这个人当做我自己吧。这个是那个，就是我幸运的那个，其实我觉得未来是未知的，所以说，我想要在未来跳起来，看到它这个箱子到底是什么。对，为什么是朋友呢？猜。因为我觉得吧，生活中除了父母，见面最多那只有朋友了。所以呢，我觉得吧，朋友其实家人第一，我觉得朋友在我心中应该算第二。其实，在后面的生活中，我觉得吧，朋友才是也很重要的东西，没错。等一下拍完了，我出去跟他们说，我们马上又要突围了。我说刚进去，他们有个电视直接摆在那说，各位练习生们，他们直接吓哭了。看这个标语，我要去吓唬他。请讲。观众已经所以是呢，所以为啥呀？然后还搬电视在那说，各位练习生，我已经吓哭了，我也有点委屈了。我也感觉。那怎么办？兄弟，先吃饭了，我们那电视已经移走了。我要拍完东西，我一定只看我带这，然后还摆个电视在那说。各位练习生们，我想我何一位？吓哭了。没事，已经骗到2个人了，我觉得够了。骗我们2个人，那就吓唬。哦。拜拜，拜拜。然后还摆个电视在那说。